你让我吃啥？想吃方便面呢。哎呀，俺这腿已经软到走的时候都不能直汗，赶这个时候上了才给你，压点喝的，干点喝凉面，你给你，再炒点鸡蛋，可得行，白天饭吃，饭吃呢。咱压点白面，兄弟。白面也得。嗯。好几天我替你压了白面。再压点白面，压点面。或者给我鸡蛋。叫他妈杀个老母鸡，走。咱俩鸡头头戴，你杀一个。头戴头戴。就是。三只辣椒可去给你买的，叫咱爷给你那谁走得了。你先吃面，给你压点儿面。行呗。今天都吃面了。炒点西红柿鸡蛋。我别给那个大娘泡面了，压点面，他们都来了，吃大红米吃点。我嫌我吃完两个饭，你要吃呢？压着面不行。这家里那味道就不一样。还有你这点味儿啊，我就这压着面软不？挺软。它也有籽儿。好吃呗。好吃。好吃多吃点。行，今天还吃蛮多的。好。